台中市警方追查4个月抓到一个电信诈骗集团因透过网络招民众办市内电话甲网络，甲境外诈骗的电话信号转做市话来敲电话诈骗。另外，台中嘛，阁有民众伫抖音顶头交朋友，阁讲要汇钱给对方，加在是有互银行甲警察阻止。原警伫胜利主嫌台中北屯的徛街外口卖货，趁嫌犯要出门时阵，赶紧抓人。中对了啊。对啊。中人是对了。诈欺。对了，好，走了。你做系统的意思。警方伫内底发现大批电脑主机甲相关设备，胜利嫌犯甲另外一个姓郑的嫌犯伫网络放广告，欠一个民众申办市会或者是网络，佮甲申办一间智慧电信业者合作，将汇境外来诈骗电话透过家己设立机房，加做一般的市会显示，利用非法维护系统对民众来诈骗。招募国内的民众申办市话、网路以及安装这个 IPPB Box 的设备，并由2类电信业者提供线路。那李贤呢，再用 BOS3000建构地下话务的系统，提供境外诈骗的机房呢，将讯号落地，伪装成本国的市话来诈骗民众。警方8月开始发动失败搜查，清查出73个人头市会，最近4个月发回量度高达40万通，被害者将近300个，财损金额超过3亿。警方抓到19人，其中姓李甲姓郑的嫌犯被依照涉嫌刑法诈欺、洗钱防治法甲组织犯罪条例，目前被法院羁押警件当中。其中有人透过抖音跨国乱害，结果是诈骗，差点汇钱给对方。对方以寄送美元返台定居为由，要求代缴税金12万余元。民警检视其通讯内容后，发现多数不合理，立即劝赎其汇款。警方17接到邮局通报，发现姓洪的获利人手机通话记录，内容是简体字。获利人表示，甲对方是透过抖音来交谈，对方请汇钱大部分美金，行员发现有问题，通知警方。警方提醒，对方若是讲到转销汇钱，或者是使用小号这事故，拢提高警觉，则被被骗。记者综合报道。